订阅本频道，长期更新明星资讯。陈奕迅在热搜死了1周，也不辟谣，他到底怎么样了？5月23日，陈奕迅经历了1周的去世风波之后，在高雄顺利进行了复工首场演出，但是却在演唱时突然爆咳，引起台下粉丝极度担忧，网友们却大为震惊。都病成这样了，为什么还要举办演唱会？甚至有网友说，在台上唱歌的不是真人，而是 AI。难道陈奕迅本人真的发生了什么意外吗？状态令人担忧。看到陈奕迅再次出现在大众面前，很多粉丝表示放心了不少。此前1周传出他再次被感染新冠之后，紧急取消了一场演唱会。之后近1周的时间，网络上铺天盖地的传来陈奕迅因病去世的消息。可能是因为今年春节之后，已经有多位文艺工作者接连传出死讯，群众多少有些草木皆兵的架势。而就在大家快要相信陈奕迅真的因为新冠去世的时候，他本人突然在社交平台发布了自己面对镜头的视频，仿佛在和关心自己的歌迷朋友们报平安。之后在高雄的演唱会也顺利举行，演唱会的前期，他的状态都还算不错，歌迷们也都认为他已经痊愈了。但是就在他唱到700年后这首歌时，突然一阵猛烈的咳嗽打断了他，大概站在舞台上恢复了5分钟后，拿起工作人员递来的水，这才稍微缓和了些。可是陈奕迅现场咳嗽的视频流传出来之后，还是不少网友表示担心他的健康情况，甚至有些极端的网友认为，他为什么这么拼？都已经病成这样了，还在工作开演唱会，难不成是因为家里经济状况出现问题了吗？不过目前为止，陈奕迅只在演唱会上提醒歌迷，还是要注意防范，健康真的很重要，别唱了，保命要紧。现场歌迷看到陈奕迅在台上的状态之后，还是听到陈奕迅的声音开始变得沙哑，并在舞台上自嘲生病刚刚好，可能气息不太足，所以现场发挥的并不算好，还是希望观众可以多担待。最后还是坚持完成了演唱会。这么多年以来，陈奕迅在舞台上不仅是那个实力歌手，私下里也是一位非常接地气的幽默达人。但是作为普通人是敌不过病毒的侵入的，还是需要加强休息的。虽然很多网友的建议在表达上有些极端，但还是因为担心他的身体，纷纷喊话，这钱就别赚了，还是要多多休息。但是在现在这样快节奏的娱乐圈，歌手们确实有非常不得已的时候，演唱会的主办方全部都是提前安排好的，一旦违约，歌手就会面巨额的违约金等待他赔偿。对于陈奕迅来说，应该也承担了很大的压力，不仅需要满足粉丝的期待，还要为整个演唱会的工作人员负责。近年来，我们看到不少娱乐圈不少艺人因为过于拼命，最后倒在工作现场的例子。即便是在敬业，如果身体真的垮掉的话，一切也就来不及了。现在不如听一下歌迷的建议，等到身体完全恢复之后，再给歌迷带去更好更完美的舞台。虽然现在病情已经转为阴性了，但是后期可能还是会出现一些咳嗽，全身没有力气，包括没有任何食欲这样的情况。针对陈奕迅的情况，网上很多相关医学专家也建议一定要保证自己的休息是足够的，如果有时间还是要加强自身的免疫力，通过合理的运动以及健康饮食搭配，来帮助我们的身体恢复到原来的状态，炎症和细菌感染刚刚好。在不需要吃药的时候，还是要多喝水，少说话，更别提唱歌了。免疫力这么弱的情况下，一定要及时休息。而现在，新冠之后疯狂咳嗽的情况，在能保证好好休息的情况下，可能需要1到2周才能恢复。不少关心陈奕迅的歌迷建议他在没有工作的时候，进行一些食补的方式来调整自己的状态，可以使用中西医结合，让自己的身体提高免疫力，包括睡眠，一定不能熬夜。一旦睡眠不足，身体的抵抗能力就会很差，严重的就会引起一些并发症，看似普通的流感就有可能对生命产生影响。网友热议，不少歌迷讨论，这么着急的复工开演唱会，即便度过了最危险的时候，嗓子也会废掉，以前的高音大概率也不能唱上去了。新冠病毒最严重的影响其实就是肺活量很难恢复到之前的样子，最好还是不要再举办演唱会了，给粉丝们留下自己最辉煌的时刻，体面的退休吧。粉丝们也纷纷呼吁陈奕迅停下来好好康复，歌迷不需要他那么密集的举办演唱会，
更希望他能健康平安。不过也有网友调侃称，陈奕迅的老婆是把家里的钱拿去买股票赔进去了吗？不然为什么要这么努力工作呢？甚至有些网友担心，刚刚恢复不久就重新开启了演唱会，而且就这么暴露在大众面前，难道就不怕再次大范围的传播病毒吗？还有不少网友调侃称，陈奕迅的复工演唱会看起来像是以前的视频，并表示衣服很眼熟，像是之前穿过的，甚至认为在高雄开演唱会的就是 AI 替身，或者是以前就录制好的视频。如果不是的话，就尽量每天都活跃在社交平台，或者经常开直播和粉丝报平安。很快就有网友回复这位粉丝，你的如意算盘打得已经非常响了。结语，虽然大家言辞犀利，但是无一不是对陈奕迅身体健康的关心，并且直到现在为止，真的已经有很多德艺双馨的艺人明星去世的消息了。虽然歌迷都非常希望能经常在演唱会或者活动现场见到自己喜欢的歌手、艺人，但是健康才是大家最希望看到的情况。还是要提醒大家，在工作之余一定要注意自身的身体健康，只要还能健康的活在世上，一切都还能等到以后再来进行。大家认为呢？节目最后，希望小伙伴们订阅本频道，谢谢大家。